你好，这是我的家，我的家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人，我的家非常很大。虽然我的家很大，但是我们非常聪明。我有兄弟，4个姐妹，一个外公、外婆、妈妈和爸爸。不但我的家很大，而且我的家非常高。我的家非常喜欢非常运动。你应该做运动，非常好是打篮球。呃，我的爸爸是副总统，和我的妈妈是老师的水。我的爸爸唱的 Barack Obama。我上次堂，是我上次堂怎么办？我说你我找你去看医生。他说非常好，可是我上次堂不好的是我不要看医生。